大家好，欢迎你们跟着峰哥学命理八字哈。好，上次呢我们有教到什么天干啊八字哈。好，来今天呢我们要教什么？教地支哈，地支。那天干跟地支呢有什么不一样？好，当然不一样了，因为天干就是天干嘛，地支就是地支嘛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不一样？当然是不一样啊，不然为什么要天干地支把它分开，对不对？好，不一样的点就一个是天干，一个是地支啊，一个是上面，一个是下面啊。好，来，那我们今天叫地支哈，来地支，上次去回去有没有复习啊？哈，上次复习那个天干啊，甲乙丙丁戊己，对不对？阳的、阴的，啊，甲是阳，乙是阴。丙是阳，丁是阴，哈，好，来地支，好，我们的地支画一条线，哈，这是老师的习惯，通常会画一条线，哈，好，来地支呢一样哦，老师也要把它分什么？分阳还有阴，对不对？既然天干它有阳跟阴的区别，地支它一定会有这样的一个区别，哈，好，那。在八字里面呢，天干属天干，地支属地支。基本上，天干它没办法去克地支，地支也没办法去克天干。可是呢，它们的相生相克呢，它没办法造成，就是说它的日主地支没办法去打天干的，这样讲。好，所以地支呢，它没办法去打天干，那天干也不能打地支，所以它们两个是不同的，一个是。人的行为的外在，你看到这个人，他的外在所表现出来的，可是地支呢，它是隐藏在心里面的。所以我上一堂课我有说哦，八字它其中有一个是叫什么？叫心理学哦，就是说所谓的心理学，就是说地支跟天干它是不一样，它八字所显现出来的是一种外在跟内在，所以呢，你就把它想成说，天干它比较是。你当你见到这个人，他所跟你讲话10分钟的过程当中，他所表现出来的一个外在的一个行为、个性，让你这样去猜想他，所以天干会表现得比较明显。那地支呢，就是说他内心想的东西，他可能你没有跟他讲很久，你没有认识他很久，可能你没法去了解这个人他的内心的个性。所以内心的个性代表怎么样？地支，天干代表什么？他外在行为表现出来的一些，跟你讲话之后，你可以感受到这个人的一个表现行为，他的一个肢体动作，让你去了解说，哇，这个人是属于什么样的一个六神，这样子，好，好，来，我们今天教地支哈，地支呢，总共有十二个地支，一样，上面六个，下面六个，哈，来，第一个子，丑。寅、卯、辰、巳，这个叫巳哈。午、未、申、酉、戌。这边补一下啊，这样子应该看得到，会不会太暗？太暗，不会哈。OK，来看这边哈，来，地支呢，它有分上下两组哈，总共有12个哈，子丑寅卯辰巳午未辰酉戌亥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要告诉各位哈，你要怎么背？它除了上面子寅辰午申戌，好，来，这个是什么？阳啊，一样啊，阳阳阳阳，阳，好，阴阴还阴呢，好，OK，来这边，好，子丑寅卯辰巳午未，把它背起来，12个地支很简单哈，用10分钟的时间把它念起来、背起来，你就会了哈，这很简单。来，再来呢，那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呢，它的时间点。它的时间点，所谓的时间点，就是说，它是指是在24小时里面的
几点，丑是在二十四小时里面的几点，这个我们现在会慢慢的教。好，所以五分钟的时间让你学命理八字，你只要先把地支记起来，我们下一步就会告诉你它的地支的时间点的地支的时间算法，你就知道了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教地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记得背哦。OK， 把它背起来。嗯，今天我们教到这边，谢谢，拜拜。